这是1920年宋庆龄在莫斯科拍摄的一张珍贵留影，她是20世纪中国乃至世界上最伟大的女性之一。她早年追随伟大的革命先行者孙中山，献身革命事业，为中华民族的解放事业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建国后，她致力于发展我国妇幼保健和文教事业，做出了杰出的贡献。